其实我今年三月就开始删除分，然后也想了很多不同的方式去求婚的。我觉得我真的已经准备好了，我真的很想，给你一个很幸福的生活。我曾经跟你说过，我要把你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所以我现在就跟你求婚。现在心情怎样？不知所措。We sit out at the first light. We lit up with the sunrise. Gets my heartbeat running wild. When you're here by my side. And we'll dream out loud. Take our chance. Take it now.小咪，我哋呢十年经历咗好多唔同嘅经历，有开心嘅，亦都有难过嘅。但我想话俾你知，喺未来嘅日子里面，我希望我遇到所有开心嘅事都系第一个同你分享嘅，遇到挫折亦都系第一个想依靠嘅。我觉得自己好幸运，俾我遇到一个。咁善良同埋咁純真嘅你，多謝你一直以嚟咁默默咁支持我。記唔記得我曾經同你講過，我要你成為最幸福嘅女人。你拿出我們最重要的戒指，並且再次的對我們眼前的女孩說出最重要的一句話。我们啊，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在这掌声恭喜他们。一定要幸福！恭喜你们求婚成功！谢谢。